们多次就这家所谓的研究所，这是我们把它加了引号，多次就它做过回应。这个研究所炮制过各种颠倒黑白、荒谬至极的涉华报告。他们拿谁的钱，背后有谁操盘，也已经遭媒体多次起底。据澳方人士披露，这个机构长期接受来自美国政府和军火商的经费支持，热衷于炮制、炒作各种反华议题，意识形态色彩非常浓厚，实际上是反华势力的急先锋，其学术信誉受到严重质疑。该机构的所作所为遭到了包括澳大利亚国内有识之士在内的广泛批评，早已成为国际社会的笑柄。希望并相信澳大利亚及国际各方能够擦亮眼睛，明辨是非，共同抵制这种反华机构炮制的荒谬言论，客观理性看待中国和中国的发展。